当前俄乌双方开辟更多战场，冲突规模也越来越大，甚至克里米亚都燃起战火。众所周知，克里米亚是俄罗斯重要战略要点，俄罗斯多次强调克里米亚重要性，甚至警告过西方国家，一旦将战火烧到克里米亚，俄罗斯做好全面应对一切挑战。当前俄高层就克里米亚多次表明态度。日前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强调，俄乌冲突结束的标志是乌克兰收回对克里米亚主权。根据海外媒体报道，克里米亚一处俄军空军基地发生爆炸，俄罗斯方面公布数据是，爆炸案造成1人死亡，14人不同程度受伤。爆炸案发生后，泽连斯基再次火上浇油，强调乌克兰未来战略任务是解放克里米亚。泽连斯基宣称，俄乌冲突根源在于克里米亚问题，俄乌冲突结束也必须因为克里米亚结束。根据乌媒最新报道，日前泽连斯基会见乌克兰军方最高统帅，共同探讨当前俄乌冲突走向，为乌军制定下一阶段作战任务。根据环球网日前报道，泽连斯基主持此次最高统帅部会议，乌高层深度探讨当前态势。此次会议还听取了多部门报告。在最高统帅部会议结束后，克里米亚俄军空军基地便发生爆炸。根据乌克兰媒体报道称，当前克里米亚已经发生2起爆炸，一起爆炸是发生在变电站，另外一起爆炸案是发生在弹药库。根据乌克兰内政部部长顾问瓦迪姆称，克里米亚爆炸案对于俄乌冲突走向起到重要作用。克里米亚战科1地区是赫尔松地区门户，当前克里米亚混乱局势会给赫尔松地区局势带来变化。从乌高层这段言论中可以看出，乌克兰方面怀疑此次爆炸案是由俄罗斯主动引起的，俄罗斯目的就是要彻底控制赫尔松地区。